WS250N 变频式直流压焊机，主要用途和适用范围。WS250N 变频式直流压弧焊机为直流压弧焊机，并可兼做直流手工焊机，可对黑色金属、铜、钛、不锈钢等材料进行全方位焊接，焊接电流等均为无段调整，焊接电流稳定，焊缝成型美观，飞溅小，噪音低，体积小，重量轻，特别适用于移动性强的场合，是压力容器、建筑、造船、石化等行业理想的焊接设备。主要技术参数。特点：一机两用，压焊、电焊，高频引弧，使用120A 时可长时间焊接，体积小，重量轻，适合外出工作，重量8.5kg，操作简单，学习容易。高频元件，省电50%，电流稳定，无噪音，电压187到253伏范围均可稳定工作。功能描述：前面板，电源指示灯、异常指示灯。焊接电流，调整旋钮，气质时间，调整旋钮，电焊、压焊，切换开关，负极输出端，接压焊枪电缆头，压气输出口，控制讯号接头，正极输出端，接接地夹电缆头，后面板，电源翘板开关，电源线，压气输入口，第三接地线端。压焊枪结构介绍：磁杯、活口、夹头套、焊枪本体、夹头筒数、钨棒、长帽、讯号开关。压焊基本配件：压气表、压焊枪组、气体管、电焊夹组、接地夹组。变频式直流压焊机接线方法：变频式直流压焊机采用直流正极性接法，压焊枪组电缆线接焊机负输出端，接地夹组接焊机正输出端。前面板接压焊枪电缆接头，接压焊枪气体输出接头，接压焊枪讯号接头，接地夹电缆接头。后面板接压气输入气体管接头。压弧焊的焊接原理：压气通过喷嘴在焊接区形成厚而密的气体保护层，隔绝空气，同时在电极、钨极或焊丝与焊点之间引燃电弧，利用电弧热加热被焊金属和填充焊丝融化，将被焊金属连接在一起，获得牢固的焊接接头。压弧焊焊接小常识：板后钨棒直径与焊接电流关系。焊接演练。